所以很多人有一个错误的观念，就以为肥会导致打呼，这个是错误的。关键点在这边，这边是没有阻碍呢，它就顺进去咯。所以我们看打呼就是打鼾，就是有 snoring 的人。OK， 我们来看啊，答案就在这边啊，那个来。所以我们来看这个肌肉为什么会下垂，主要是你的舌头这块都垂下来了，它 block 着那个空气不顺了，不是 block 完，它软了嘛。容易肥胖的人就容易打呼，你不能说肥胖导致打呼，刚好因为它后面的机制是相关的话呢。OK， 好，今天要讲的是打呼，或者是打鼾，或者是 snoring， 或者是打呼噜啦，就是睡觉时很吵那个了，吵死人那个了。通常呢，受影响的是男人，就是男人会有这个打呼，被受干扰的是女人，所以很多家庭、很多夫妇都面对这个问题。但是它像病又不像病哦，所以都很多人很困扰。然后我们来看呢，今天我们详细来看一看这个床上的问题。因为床上问题，夫妻的床上问题有两种，一个是在上面，一个在下面。今天不谈下面，下面比较敏感，所以今天我们只谈上面，都是床上的问题会干扰，会影响两个夫妻的关系跟感情的。因为相信有经历过的很多人都有啦，就是这些太太的话要讲又 complain 又很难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是 complain 你又不能找什么医生去处理的，所以很困扰，就避之不谈。但是每一天你都要面对它，到最后导致两个人都精神紧张，甚至呢有一些其实是蛮多年老的时候过后真的顶不顺啊，老婆睡不到觉，或者是老公睡不到觉，一般都是老婆睡不到觉，他们决定分房睡了。所以很多人都面对这个问题，但是又是求医无门，又不了解它到底怎么来嘛。所以我们今天来深入的探讨一下，希望这个 information 能帮到大家。So snoring 英文叫 snoring， 但是它另一个比较严重的状况叫 obstructive sleep apnea。所以这个是我们正常的呼吸管道啊，空气可以两个地方下嘛，并进我们的肺啊，鼻子跟喉咙嘛。所以当你的鼻子塞的时候，你自然用喉咙你的嘴巴就会开来呼吸嘛。但是一般上我们都会用鼻子作为主要呼吸管道，因为鼻子有鼻毛，有那种mucus会捉着那种细菌、病毒那些。用嘴巴呼吸的话呢，你会很容易干。所以一般上主要管道就是鼻子进，到最后呢，他们都是从一条管下你的肺的。就关切口在这边，所以我们来看一看啊。当你平躺的时候，我们的睡觉状态呢，这个是打呼，这个是严重塞车。我跟你讲，这个是 engine。我常常跟我的朋友开玩笑，有一次我一个比较肥胖的朋友他打呼很梗的。有一次我去他家，他在外国了，去到国外了，去他家跟他同房睡，两个男人同房睡，同一间床。然后哇，我开玩笑跟他讲，他的法拉利 engine 跟兰博基尼晚上刹车哇，别大喊哦，很大声那个。然后最搞笑是不是搞笑了，也是蛮严重。我是睡不着了，我跟你讲，我听到他的 engine 会 chock， 会。那个叫 sleep apnea， 它呼吸不到，它增长，那个其实是一种病状来的。所以我们有3个 state， 我们来看第一个 state， 就是正常人睡觉的时候，你的嘴巴呢，一般上我们都是嘴巴关嘛，除非你真的太累，嘴巴开出来，然后斜一边，然后口水也流出来，那个是你控制不到的。一般上比较斯文的话呢，都是盖着嘴巴睡觉了，然后不然你开着嘴巴，你身体也会反应的，很干的话，它会盖掉它的。除非你这边塞的，它就会自动开回嘴巴的，这个身体的反应。不管哪一条，到最后还是这边进你的肺嘛。所以关键点在这边，这边是没有阻碍呢，它就顺进去咯。所以我们看打呼，就是打鼾就是有 snoring 的人，打呼的状况呢，他这个舌头这块肉沉下来了，所以你看到这边它有那个声音 vibration 就有呼的声音一样吗？这样的同样的原理，总是有一个东西 flappy 的话呢，有风跑过去的话，它一定出声音的，就是打呼。你的打北喊声是哪里来？其实就是你的舌头来的。然后这个 palate 呢，华语我不懂什么来，我们叫你的的时候看到那个叮咚我们叫 palate， 英文我们叫 palate。这个 palate 有时会松一点点，主要是你的舌头这块都垂下来了，它 block 着那个空气不顺了，不是 block 完，它软了嘛。所以我呢，接下来严重一点呢，它就会沉完下来 block 着你的呼吸管道，这个就是睡眠呼吸暂停，就是我们英文叫 sleep apnea， 这是一种病来的，需要治疗的。所以这个就是engine 会
没有氧气这样，真是这种人呢，他醒来呢睡觉就不好啊，他有很多病状了，可能下次我写一个文章，因为时间就是黄金，内容太多嘛。你看我下一个文章就是有 sleep apnea 的人呢，他下午会有一些症状的，就是很疲累啊，然后缺氧啊，然后人容易肥啊，就是因为他睡觉的时候氧气不足啊，他每一个 cycle 啊，他的肉又沉完下来 block 着啊，他就可能有10几20秒、几10秒没有氧气的，因为他没有氧气，身体会挣扎，他就咋醒了，所以他睡眠品质他很难睡得沉的，因为他身体一直要抗这个东西啊，久不久要咋醒呢，就睡眠就不好，所以人的精神到最后呢，长期下去都有各种病出来的。所以如果有这种sleep apnea 呢，他们就医生的话，其中一个 option， 它有2个 option 的，一个 option 是用这种机叫 CPAP 机。CPAP 机，什么叫 CPAP 呢 ？Continuous Positive Airway Pressure。有带过人，你去可以问那些人，他可以有带过的人，他们会跟你讲，这个是很嘎教一下，就是你要带这个绑着你鼻子，封到秘密那个啊，因为它是有 pressure 的。因为我跟你讲嘛，我们看这边嘛，这边有点不顺畅了嘛，对不对？它这个机呢，就会在你鼻子里面 high pressure 进来哦，它就好像你打风。逼那个风过，就是给那个氧气过，它不是氧气筒，它把你的空气就是一个 compressor 罢了 ，compress 然后泵进去，所以你的鼻子一直有那个压力的。你可以问一下啦，带这个睡觉的人，他们讲还是不爽。你为了解决这个，你制造另一个问题。我讲有时呢，西医的解决方案就是当人是 machine 这样修理，就有这种问题了，它就以 machine 来修理，但是你会不舒服的。所以如果再不能解决呢，另一个 option 就是手术切除，切什么啊？这个问题，所以你听过很多人打。北环症很重，对吗？到最后他们去看西医有切除吗？到底他切除什么？你们不懂的嘛？这样我给你看呐、完了我们去思考一下，切除能解决问题吗？就是 sleep apnea 的话，我们放大来看呢、现在有2个组织会阻碍那个空气嘛，这个是 palate， 那个 palate 就是你的屋顶，你用那个叮当啊，那个叮当啊，那个我们小时候看那个 Strepsil 广告啊，那个润喉糖，其实这个叮当那块上面那一层肉哦，它切掉它就是这一块。然后我们有2个 zone 啊，第一个 zone， 然后有第2个 zone A 跟 B， 叫你猜啦。他们所谓的开刀解决你的北环或者是打呼的问题是切哪一块？因为是这2块东西 block 着它嘛。你会以为切 B 哦，其实错，答案是它切 A。切 A 的后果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这个是图片就是我们你去照镜子有个叮咚，那么叮咚，那么它切是整块没有了，所以你看那些人开过刀的哦，你叫他很给力的，空的直接下来，他就加大那个空间，但是能解决问题吗？你去问开刀过人，一点点罢了，到最后还是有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最大块是你那个肋啊，你的舌头啊。你不可能切你的舌头嘛？我给你看，这个是已经切了的。你看它开出来是没有那个叮当的 ，OK？ 这个是原本是有的，我们是有这个叮当，这个有，这个没有。OK， 我们来看答案就在这边那条肋。所以我们来看这个肌肉为什么会下垂？你看我们看到这个肌肉是表层那个，其实呢下面它很多交叉的肌肉在交叉着的，所以它有个 holding power 的一个 holding 的。所以为什么它会下垂？这个下垂的原理跟我们人的肌肉也是一样的，你看有些人他这边会很容易下垂，不是肥油哦，是因为他肌肉没有那个拉力啊，就是肌肉下垂，它是叮咚的呢。所以我这个是你看没有什么的，我过了一下子啦，然后看它没有那个下垂的现象的。有些人你看女人最怕的，所以它不是肥油，而是他肌肉下垂，然后刚好肌肉下垂的人也比较容易肥胖，所以很多人有个错误的观念，就以为肥会导致打呼，这个是错误的，因为我们必须要很客观的用大蓝图来看，这一刚好很多肥胖的人就很容易打呼，但是你能说是肥胖导致打呼吗？我们换一个角度来看我们肥胖跟打呼你打呼的话呢，就是我跟你讲嘛，氧气你睡觉时氧气不能充足嘛，所以你就间接的缺氧，就是你有氧气，但是它的运量不够分因为一般上你 compare 一个没有打呼的人跟有打呼的人呢，他多的分配氧气给身体细胞呢，有打呼会少很多的嘛，所以整体上你没有氧气的话，你的代谢率就少了，你代谢率少的话，你燃烧脂肪、燃烧血糖都会相对降低嘛，所以你会导致你容易肥胖。然后肥胖的话，在中医的角度呢，我西医中医两边看说肥胖的人，你去问所有的中医，肥胖人什么体型，就是痰湿，很容易有湿的，很容易出汗然后很多湿热所以有那种中医的湿痰湿很多痰的，肥人很多痰的，所以这些痰湿呢，会导致你中浊，里面整体机制中浊了，这里中浊很沉重很 liquid 很黏的东西呢，会导致你整体气机血也不顺畅的，所以你的
不顺畅的话，氧气不足，你的 muscle toning 就会那个 toning 那个气啊，就是一股气。我们的气有 uplifting， 你看啊，正气好的人呢，他整体都很挺的。女性的话，胸部也挺，走路也挺。那种气很沉的话，走路很结结的，不管肥瘦都是沉下来，所以有那股气的。所以我们要以这边来看。然后换一个角度来看啊，肥胖容易肥胖的人就容易打呼。你不能说肥胖导致打呼，刚好因为它后面的机制是相关的话呢，它是换句话说，容易打呼的人也容易肥胖。所以你们自己去观察一下身边的人呐，然后我们再从另一个角度看，说刚才这个图啊，我们来把前后。所以前因后果要分清楚，你不分清楚，你会很乱水，所以很难减肥，很难处理打呼。为什么？你没有看到问题的根源呢？你只看到肥肉，你看到打呼是这一群嘛？其实它后面是你整体性 systemic 的 problem。所以痰湿、重浊、代谢跟缺氧这些你都要处理掉它。然后你以为要怎么处理？要处理的话，我要看它更后面的原因。所以在中医的角度，气虚呀、阳虚呀、脾虚都会导致容易痰湿的，然后肝郁也会导致你整体气机不匀畅的，都会导致痰的成型跟浊气的不能化的，或者是肠胃的问题，种种的问题，这些问题也会导致肥胖，同时也会导致你容易打呼，或者是血液浓稠啊，氧气不能有效运输啊，会导致你的新陈代谢率下降。然后酸性的话，你身体酸性的话呢，很多氧化的话呢，整体上呢有一部分的钙离子被引用去用来中和酸性，导致你身体的钙离子缺乏，不是骨头的缺钙啊，是你身体的钙离子缺乏。所以讲到钙离子，我讲一讲这个补钙啊。所以你补钙，你可能是想到外面的钙，这不一样的，那种是不离子钙。你需要的不是钙质，你需要的是钙离子。我们来给你看肌肉啊，因为到最后这个舌头下垂是一个肌肉嘛，对不对？肌肉的话，我们看肌肉的机制啦，我们看这个是你的神经来 signal 来到你的肌肉。其实我们肌肉每天你睡觉的时候呢，基本上你的肌肉还有一点点 toning 的，其实有一点拉，这个是 auto 的。好像我现在拉这个是我下令嘛，但是我们身体保持它的形状有一个 auto 的，保持有一个电，久不久来一个电来保持它。所以电来到肌肉要收缩的话呢，它的机制啦，这个是你的神经细胞来到这边呢，这 signal 来到你的肌肉组织呢，它里面呢你要看哦，你可以去问所有读医学的人，或者是 even 读 Form 6的人 ，Form 6没有啦，医学里面才有讲肌肉组织里面整体肌肉收缩的机制，中间很需要的是 calcium ions。钙离子，所以如果一个人他的钙离子不充足，他的电，因为我们的 signal 也是靠钙离子的，钙离子不充足的话呢，他电不够不顺畅，不能 automatic 不充足的来。第二，他的离子不够呢，他的 contraction 不够，所以身体在你没有足够的钙离子，因为我们身体现在生活酸性很多啊，吃肉很多啊，你去注意留意看呐。还有一个就是糖尿病的人，身体的运用糖的能力下降，所以也比较容易有打呼的现象。转回来这边，所以钙离子，这个钙离子会肌肉，你看一样的，你的这边肌肉下垂，你外臂肌肉也下垂。你看我这个还 OK 嘛？这个体型我不是很常去 gym 的啦，我跟你讲，平均2个星期才去一次，或者是我没有去 gym 的啦，我在家里 push up 啊，做 yoga 之类的运动，就每天这个马色的。我觉得我可能，如果一些喝高钙磷一段时间的人，你有没有发现？我有几个顾客跟我讲，他们喝了高钙磷，他们的打呼少很多啦。他们没跟我讲，他们的老婆跟我讲。所以有的话呢，不妨你们 feedback 一下了。所以或者是肌肉下垂嘛，一样嘛。你肌肉下垂，你要练回它嘛，一样咯。你的舌头肌肉下垂呢，你练回它咯。不是，你可以学我这样每天在讲话啦，或者是没有啦，也没有用啦。讲话是基本上的运动啦，其实就像你要那个 muscle training 的话呢，其中你去上网去找啦 ，auto exercise for snoring and sleep apnea 不妨一试，其实效果蛮好的。其中一个我觉得蛮认同，就是你把你的手顶在那边，把你的舌头顶在那边，然后你要给这边压力，因为肌肉只有受到压力的时候，它才能 train 它的强度啦，所以你要 muscle training 你的 muscle， 或者是自己推。或者是还有一个更好的，找你的爱人 kiss friend style 。OK， 如果你要尝试高钙磷的话啦，01或是一些关于高钙磷的 information， 你可以联系林小姐 WhatsApp 吧 ，WhatsApp message 或者是留言，不要打电话追问 call 她有时来不及接的。所以019-538-1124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的医房啦，医馆在卡江，然后这个是医馆。我们的医房，或者是你可以用 Google Map 打1holistic，不要 walk in 我们没有接 walk in 只有 appointment 罢了所以地址是在Nombor 7 Jalan Tengah 啦，卡江。我们只开星期5、星期6、礼拜天3天罢了，9点到5点。
一天也接不多，我们有2个医师，一个医师最多一天接4个人罢了，因为我们问诊很久的，所以我们的 package 啊，我们只要比较另类一点，所以一次问诊。就是需要针灸的话，一般上我们加几支针罢了，不会很多的针的，就是然后我们给你那个穴位，然后也给的穴贴给你贴，你回去自己按摩。我们会告诉你你需要的是哪一个穴位，然后我们给3天的天然草药，就是3剂啦，根据你的情况当场配给你的。所以过后呢，我们给你药方，你同样的你去药行执药啦。然后要改方呢，你都是后线上复诊的，就是线上问就可以了，你不用来回的，你不用再来的。只要我们第一次问，我们有个概念过后呢，你喝了那个药方，然后你改变什么？你调病是要这样调的，一直要保药。如果你不保药，你就不好来这边，你去找外面很多中医的啊，100多块罢了。我们这边是蛮贵一点，360，因为我们有线上复诊的，线上复诊无次数啦。我跟你讲，把重点是你要去买药。你要怎么喝？我们医师会control你，用电话罢了，你不用浪费时间塞车，因为看病不是一次就看完的，你要重复的。所以我们让你减少那个重复时间，我们医师也不用浪费时间来我们的医馆，所以我们天只开3天，把别的时间他们有做工，只是在电话复诊，然后 update 那个 case record 罢了。然后我们也送1瓶高钙磷啊，高钙磷1盒小盒是450啦，收1瓶呢是150块，只是高钙磷你都拿回一半了。因为我们的别的视频会讲，或者是你来到医方，我跟你解释为什么你包药放高钙磷效果会更好。好，如果你要预约医师的话呢，就我们3天，然后你可以 text 医师0195379600，或者是0195381124，这个是蔡医师，刚才那位是李医师，我们只有2位医师，时间是蛮 limited， 或者是你远方，你就后来其实我们很多病人都是很远处来的，关丹、九或沙拉瓦都有，因为他们知道来了一次，至少过后就是 consultation 罢了，他们在那边执药就 OK 了的。所以如果你喜欢这种调理方式，也适合你的话呢，你不妨来医方，而我会一般上我都会在那边跟你讲解。好。所以这个打呼问题不解决哦，你的夫妻啊，你的老婆或者是可能一般上都是老公打呼，老婆发癫的了，顶不顺了，然后可能惹来杀身之祸，讲笑啦哈。所以趁早调理，老婆爱你啊，自己想办法啦，不然老婆就要想办法。你发这个视频给你老公看，他看不看就随你了哈。所以无病之道，今天讲到这边，阿里嘎多，ございます。